知识、勇气，还有成长的信念，这些都是被选来制造完美人类的必要成分。但是玛丽马克不小心在调制的配方里多加了一种成分，化学物 UFO。因此，飞碟有一点就这么诞生了。发挥他们特殊的超能力，玛丽马克献出了他们的一生，打击舞曲，还要对付邪恶的坏蛋。今天你有点无聊吗？有一点兴奋吗？有一点难过吗？有一点想睡觉吗？有一点闪闪吗？有点抓狂吗？飞碟有一点。Can you pull the curtains? Let me see the sunshine. I think I'm done with my hiding place. And you found me anyway. It's been forever, but I'm feeling alright. Tears dry and we'll leave no trace. And tomorrow's another day. Hide and seek.I'm somewhere closed away. You won't believe how long it's been since I started the game. I can't be seen, and you won't find me today. I've not been this low, but I'll be okay. Are you alright? Maybe don't ask, cause you know I never like to talk about that. Keep it inside, yeah, you say I always hold back, and I always wear long sleeves.Is it in your childhood? Something happened in your past? Not the sadness here, I promise that it won't last. And if I could, I would try to take it all back. There's still more underneath. And that's when you say to me, Can you pull the curtains? Let me see the sunshine. I think I'm done with my hiding place. And you found me anyway. It's been forever, but I'm Tomorrow's another day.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 shine, shine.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 shine, shine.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 shine, shine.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Count to ten and close your eyes. Try to breathe. See a message and don't reply. Nice to me. But in reality, say goodbye. Life can be so beautiful if we try. Are you okay? Yeah, I guess so. But on some days, I feel like I'm trapped in a hole. But I keep quiet so the ones around me don't know that the mountain feels so steep.And I say that I'm here to help you carry the load. And the outside rays, they are good for the soul. So let's step out of the dark, cause in it it's so cold. The day's not out of reach. And that's when you say to me, Can you pull the curtains? Let me see the sunshine. I think I'm done with my hiding place. And you found me anyway. It's been forever, but I'm feeling. And tomorrow's another day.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 shine, shine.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 shine, shine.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 shine, shine. Let me see the sun shine.欢迎来到今天的飞碟有一点，我是有一点喘的欧马克，我是玛丽。时间来到1:11，一一一。今天呢是星期三，传说中上班族最疲累、最难熬的一天。你想回家了吗？撑过这个。撑过这2小时，你就离回家之路前进了2小时。我是废文大师，真的耶，刚才说什么啊？
今天广播女神的一天开局如何呢？很不错啊。发生什么好事？我刚刚去看了一个展啊。什么展？去看了那个北美馆的一个写实展，因为它这礼拜就要没了。你这么早起为了看展？对啊，我之前就一直想要去看那个展，然后我就觉得还有时间，还有时间，还有时间，然后发现啊，没有时间了。你也是个拖延症患者。因为那些展期啊，你乍看那个数据都觉得隔很远。对，好几个月，我有可能不去吗？我然后时间转眼就过，好可怕哦。我们就是这样变老的，不愿意打枪，不愿意面对现实。那分享一下看展心得吧。哦，因为那写实展其实蛮多人就有在 IG 分享过，所以我就是看大家 IG。但是你们已经经历过，大家跟你分享那个看起来很写实跟有点怪怪的，你到现场看还是觉得，我以为我会很兴奋，因为我对于那种怪的东西很喜欢，尤其大东西又很怪的，然后我应该就是觉得哦很兴奋。可是它的那个皮肤表面啊，然后那个指甲跟毛，做太真实了。所以我看久了，我有点不舒服。不是，然后因为前竟然是做得太真而不舒服，不是嫌它太假而觉得没有真实感。对啊，就是照理说做得很真实，我应该看得很开心啊。那我想说，怎么会？我不知道心里那个惧怕是从何而来，因为它里面就是有一些是什么混种人啊，就是一些人跟动物，或是在未来可能想象的一个变异体，所以就是似人就非人，就很诡异这样。那因为我前面是跟着一个很像是老师在讲解，就大概听了一下，然后我说啊，未来我真的有可能会跟这些混种人在活在同一个世界里吗？是水世界吗？水世哦，你说就是耳朵有鳍，我靠，真的不行哎。哦，水世界是一部电影，然后是未来世界，就是你知道，就是都是水了，已经没有什么土地了，所以有一群人他们在争夺世界上很稀有的资源，然后到时候也会有一些人，因为他因的世界嘛变种，所以他的耳后可能会有鳃，他的脚趾可能你那五指打开会有蹼，可是那些人，我记得在水世界他们好像把它列为怪胎，是不是？会要追杀这些变种人，就是他其实是要追杀明明就已经是进化的，对，他已经进化，已经适应这个新世界的人。所以我想说，啊，难道是我内心会恐惧未来这样的人？你就是那些会追杀新人类的人。可是 你就是那些会排拒 AI 跟机器人的人。你说今天又在吵说那个 AI 会让我们人类走向灭亡吗？我不知道，就是听谁说很认真的发布，就是我们一定要小心这件事情。反正就看各式各样的，可能是动物的头啊，配人的身体啊，或是人的身体，可是有一部分又是不是你想象中的人的那个样子，这样子。所以你完全不想要成为改造人。今天如果可以让你，我觉得神机错乱的话，我神机错乱，我一定就是会着迷的那一种。我觉得我会不停的改造我自己。那其实现在其实就是跟医美一样啊。今天我才去了，因为我今天又去那个生发诊所，然后护理师呢就一边跟我聊天，一边要做疗程，一边要聊天。就是很多人，因为我在这一行已经很久了啦，很多人这个东西就是会上瘾的。对啊，有些人开始就是看了植发以后，觉得这边好像缺了两三根，我还要再植。我说哈，所以你觉得你有可能上瘾的这样吗？我有跟护理师讲，唯一会让我再植的原因哦，就只有植完我有两个礼拜有人每天帮我洗头。Oh yeah！ 那个你不用植发，你就去隔壁的发廊每天报到就好了。发廊很贵。植发。哦，因小失大了啊，算错了。Control your own destiny, but I can't take them getting
They're getting the best of me. Spread out, give me some elbow room and some place where I can disappear. I'm so tired of hypocrisy and why these folks even bother me. Please, just let me be. Be with some real people. I want to live my life with some real people.来自于 Chic， 这首歌叫做 Real People， 真的人，欢迎真的人打电话给我们02-2363-9955 baby, you know I want you.
when you hold me。我在短短的一个广告跟一首歌的时间当中，我被广播女神提醒了两次。广播女神真的是太优秀了，斯巴达西太赞了！谢谢你，谢谢你。我生命中没有你该怎么办？您需要我帮你把除湿机关掉吗？因为您比较介意这个声音。哦，您也听得到啊？我当然听得到。三的午后，这个天气诡谲多变，一下大太阳，一下太阳加雨，一下阴天狂喷雨。现在你有点闲闲吗？想跟我们聊聊天吗？台风天五五，真的，我今天出门就是怎么会没有带伞呢？嗯，看到是大太阳，出门就在路上淋雨了。嗯，哎呀，你这个要小心啊！怎样？你要好好照顾你自己的头皮啊！哎，就只有在我们这一代哦，没有没有，应该我们下一代也会。嗯，会一直在想说台湾有酸雨，台湾有酸雨，台湾有酸雨这件事情。那、台湾早就没有酸雨了，可是这个东西就会根深蒂固的植入在脑海中。从上一辈开始嘛，因为上一辈那个时候的确那时候台湾在经济起飞的时候啊，我们在做重工业跟加工业的时候，的确是比较糟糕。嗯，对啊，但你还是没有淋到雨吧？我戴帽子啊。嗯，有淋到雨啊。02-3-6-3-9-9-5-5
听到这首歌曲呢，来自于 Lauren 的 Tattoo。 那刚刚说到说什么医美啊、整形啊是会上瘾的，有人说刺青也会上瘾，不过你刺了一个也没有继续再刺啊。没有下一个欲望。刺了一个以后觉得很好，就是对啊，就圆了一个想刺青的梦啊。您也没有想啊，怎么可能会刺第二个婚戒呢？对啊，人家说刺这个会上瘾，还有说什么打耳洞也会上瘾啊，耳洞、耳骨、小耳朵了，再来就眉环、舌环、乳头环。还有什么东西是人家都说会上瘾的？吃辣，越来越辣哦，追求无限。可是这个有科学根据哎。你说因为你开始麻木了吗？对啊，因为辣觉其实就破坏你的味蕾嘛，所以你一开始就是在，譬如说，假设我们辣度真的从那个零分到十好了，然后一开始呢吃一觉得哦辣，然后觉得有点喜欢这种感觉，接下来的一阵子你都吃一就觉得很 OK， 然后接下来你会发现一已经没办法满足，因为一就你就觉得不辣，就像现在我吃很多东西你觉得很辣，我觉得这不辣，对啊。但你有经过辣度训练哦？我没有啊。所以每个人起跑点是不是不太一样？以前我是一点辣都不能吃，我就觉得辣到爆。我就是因为你老是给我灌输，就是你一点辣都不能吃，然后每次有很辣的东西，我看向你的时候，你就用死人脸看着我，想说什么意思？哦，所以辣他真的会，如果他喜欢这种被辣到的感觉，他真的会想要越加越重。那生小孩会上瘾吗？哇 ！From the way that I've been living，只要那种我家小孩有够多，什么大家庭奋斗记，哇，那些。我怀疑你在偷臭人，但是我没有证据。没有，没有，是真的，是真的综艺节目去拍。然后有的妈妈她就是说，她就是很喜欢小孩啊，就喜欢生小孩啊，喜欢有东西从产道掉出来的感觉，孕育生命的感觉吧。啦啦啦啦啦啦！爸爸呀，不用喷那么细。生小孩会不会上瘾？这是你一生未解的谜啊！这我绝对不会知道，也是我一生可能也不会知道的谜。但我猜应该不会啦，我猜不会。小孩就出来了，可是也很难讲，因为像是我也不了解整形为什么会上瘾这件事情，因为我想到的不是变漂亮这件事，我想到的是挨针，对，还有你的术后恢复，就是你可能会有好几天，然后你整个头都要包纱布啊，然后会要什么流血啊，我觉得这个可能要等到你的植发完全成功之后，然后会不会讲说哇这么成功我还要，就原来这就是回归到我要的起点那种感觉所以现在的我还不准，因为我现在想到都只有那个术后恢复期那种，所以每次看到人家做医美啊，或者人家做变性手术，然后看到哇要受这么多苦，太辛苦了吧，变性手术真的太苦了，对啊。我说的那一位危机解密，但他危机很少哦，非常少，对啊，你应该是你个人有很多问题想问他吧？对啊。02-236-3995，你现在收听的是《飞碟有一点》，在每周一到周五的下午1点钟到3点钟的2个小时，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然后呢，明天是不是明天，后天呢是星期五。本来呢，我有个工作，然后没有办法来到现场跟大家一起同欢，但是就是因为台风来搅局哦，他们算是防堵的很早。对，就提前，他就昨天晚上的时候夜间就在线等，改期你行不行？改期我不行啊。那怎么办？还没有告诉我怎么办。因为那个工作那个是配音班吗？对，那个工作其实我觉得要换掉我是相较容易的啦。你在说什么？你的声音是无可取代的。笑死！你要不要听听我念那个英国腔？你想听我念英国腔吗？
我 OK。 好， By the way， 今天星期三，所以为你送上是 UK 金榜还有 UK Hearts。 这首歌曲呢来自于 Lee Bianca 的 People。 Inside my grave， Inside my grave， Cause you see peopleP可取代的欧马克瞬间学会了英式英文。来来，我准备好了。Life and a good life。啊，没了。Hey, welcome to today's good habit. Did you sleep well yesterday? I'm Omac. This month's good habit. The good habit we're going to do is sleep. I'm Omac. We can make good sleep habits. Have a good life.And a good life. In today's program, I want to share with you three common myths about sleep. Three common myths about sleep. There is one thing that is more terrifying than lack of sleep. This thing is when you don't get enough sleep. When you don't get enough sleep. You are still eating the wrong things in some wrong ways to improve your situation. 哇，跟那个wrong ways 好像哦。If you've heard of the following three myths, you may... The following three myths.这个 runway 好像那个谁在演戏哦？谁 runway 就是一些英国。你现在在说的是那个英国腔很像，还是这个很像我的声音？这个很像英国腔，就是真的是他本来就是英国腔在说。可是刚刚那个弧度更像。runway 就是那个他们会有个曲线，很难形容。你再说说谁是无可取代的？你。每个人都可以被取代啦！你在说什么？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把你念出英国腔哎、欸！你把你的声音丢进去，你就可以念出英国腔啊！哦、oh. ，I'm old， 你怎么？我是欧马克，怎么念 ？I'm old Mark， 没有，他讲的更夸张一点，我看一下。I'm old Mark， 软维。Oh， by the way， 这个是 AI。念的英文，这不是真的我突然学会了。Hi. Welcome to today's good habit. Did you sleep well yesterday? I'm Omac. I'm Omac. 哦，好难啊，好难。哎、欸，还是你把那个 I'm Omac， 然后也录进我们那个盘里面。以后你迟到，我就先放那个。This is Mark. You're listening. 我们要一个英国版的。I'm Omac. 好啦，所以。AI 的进展就是那是每天每天在变的啊，太快了太快了、有很多很多的应用一直出来一直出来，所以现在你能够想到的很多很多的创作者的产业，其实有很多都也不能说完全取代啦，可是它可以为创作者就是节省很多时间，或者是瞬间我可以就是会说非常非常多种语言，然后面向全球，还有一些比较耗时的，像什么上字幕啊，听打啊，然后它都可以很快的这样。对，然后还有剪辑，我最近看到了，剪辑也是 Premiere 有一个外挂的 AI 插件，然后你用的话呢，可以瞬间把一个小时的影片哦，然后如果你是多机拍摄的话，那多机拍摄一个小时影片，当然就你剪你手再怎么快，少说也是两三个小时起跳吧，但现在呢，它可以用差不多15秒，但他怎么知道我哪里要留，哪里不要？对啊。很厉害吧？它是靠你的讲话的那个声音，然后去判断什么时候拉long紧，什么时候拉 focus 紧。声音的判断，就是因为你会有不同的人讲话嘛，就不是你一个人，你可能三个访谈啊，对啊。然后他可以知道说，哦，这个人讲话可能是敬畏，要是这一个哦，所以有可能他可以剪很快，可是他的敬畏就是比较死，因为他就是单纯用这个判断嘛。这时候要给他主镜头，这是副镜头，这是副。对对对对对。可是他的敬畏切换的时候，其实不会让你感到觉得很假或者很不舒服。可能说不定人力剪的都还觉得不够顺这样子。很可怕、啊。所以有很多东西就是在前几年一直在鼓吹说。上班族你要为自己加薪，可以啊，斜杠啊，啊，除了就是运用劳力的那些什么跑 Uber Eats 啊、Foodpanda 啊之外的，帮人家排球鞋啊之外的，就学剪辑啊，我觉得这是未来一个不可或缺的、或缺的人才，不可或缺的人才这样子，哇，啪没了，花了2年学完以后，
接不了案。就像前几年呢，在鼓吹说孩子的未来就是城市，我们要学城市，因为这未来呢，这个城市可以做很多很多不一样的事情。AI 出来以后，啪，没了。未来是我们人啊要靠 AI 去帮我们的程式除错呢，因为它是不会犯错的。然后就算你不会写程式，你只要请 AI 告诉你说，告诉我说我不会写程式啊，请告诉我怎么样从零到一开始做这件事情，它就会把程式码丢出来给你。在未来的世界里，还有谁能保护城市呢？来自于 Telegram 群组当中波源的贡献，荧幕，荧幕保护城市。你为什么要念啊？生气啦！广播女生生气啦！About everything I thought we had if we ever broke up. If we ever broke up, I'd call your dad and tell him all the shittiest of things you said if we ever broke up. Boy, don't get emotional, cause it's not personal. It's just the way it goes. If we ever broke up, I'd never be sad. Think about everything I thought we had if we ever broke up.Understand all the shit you put me through. If girls in white dresses and big winter weddings is something you want to be true, then pack up your drama. This selfish dilemma is something this shit can undo. Like I'll never hate you, but only if you want to. So much time, like who knew? If we ever broke up.I'd never be sad. Think about everything I thought we had if we ever broke up. If we ever broke up, I'd call your dad and tell him all the shittiest of things you said if we ever broke up. Boy, don't get emotional, cause it's not personal. It's just the way it goes. If we ever broke up, I'd never be sad. Think about everything I thought we had if we ever broke up.If we ever broke up, 如果我们有分手的话，1:48的飞碟有一碟，我是欧马克，我是玛丽，还是一样在期待你的电话，02-23639955 Oxytocin making it all okay. When I come back down, it doesn't feel the same. Now I'm sitting around.I couldn't leave you if I tried. You break me, then I break my rules. Last time was the last time too. It's messed up, I know, but I'm still
在1:51的时候，我们迎来了我们这个小时的第一位来宾。嗨，您好。嗨，马哥，你好。嗨，你是？我是蔡长。蔡长，你好哦，来自于澳洲的蔡长，你好。你好。今天蔡长想讲什么呢？今天蔡长要讲哦，快在一个多月要放假回台湾了。哦。七月半要放假。等于是来避寒的嘛？算啦、啊，因为墨尔本的冬天真的太冷，然后一直下雨，嗯，那你会待多久？回去，因为机票都涨价，然后今年就跟公司申请了5个礼拜。哇、wow, wow. 一个多月耶！就一般都是4个礼拜，然后因为就申请了1个礼拜是没有薪水，无薪假。对，不然机票真的太贵了。回来享受这个炙热的太阳。那你回来有只待在台湾吗？还是要去其他地方玩？应该是今年只待台湾，因为钱还没存够，有在开始存钱，下一年要去日本。哦，等一下，你在澳洲还可以待几年？就我拿到身份。哦，你有拿到身份啊？对，怎么做到的？就是走雇主担保，然后转公民这样。什么担保？雇主担保。雇主担保，对。哇，你做的工作可以，你是很高专业性，或是他们很需要人才，是不是？其实我觉得大多数人有点误解，就是像澳洲很大嘛，然后有些边缘的地区其实。他都可以走那种担保。那我申请的那一年，刚好公司又帮我写了一封，英语豁免的信给移民局，所以我其实没有考雅思。哇！很多人说哦，为什么你可以？我都开玩笑说我是用台语的雅思过。你很幸运欸、嗯、可是那个时候你一开始在哪一个地方？然后做什么工作？在南澳，就是人很少的地方。对，那个镇大概1000多人吧。从、那个镇到阿德雷德市区要开3.5小时。哇、wow、那你在那边做什么？那时候在那边做一些包装工作。哦、然后雇主怎么这么好，愿意帮你担保？就是打工度假，然后快结束，我有问他说，我就开玩笑问他说，我说，我表现得很棒，担保我留下来。然后我回台湾打工度假结束回台湾，他就写信问我，你是不是认真要回来帮我们工作？哈哈哈。然后就开始着手准备资料。嗯。然后就传出去，
其实也没有，就是因为没有考雅思，所以没有期望说会拿到签证。但是一直到后来移民局说，我就问他说，我已经等八个月了，为什么没有消息？他说，因为你没付钱啊，你没付钱，我怎么给你签证？哦。然后我钱一转账，下一秒，真的是下一秒，签证就寄来信箱。那个签证就是工作签，对不对？他算是工作签，但是工作签核准的当下就是 PR 了。哇！他走的就是偏远地区的雇主担保。哦。但你而且我觉得大多数人的误解就是说，你一定要念科系，才可以担保。其实不是耶。那当初移民局看的是课程，不是科系。那你担保了以后，然后后来你又在那边多做了多久时间？担保之后两年就可以自由了。哦，好哟，谢谢蔡赏。不会，蔡赏，祝你开心。你们也是，拜拜，拜拜。我是不是要花个人生的三年去拿个澳洲的 PR 呢？你要先选一个很偏远的地区哦。哎，不是，那个澳洲打工，你30岁以后你就不能去了。